这么大的你怎么不提前说？啊。你不是号称专业龙套的吗？<laughs> 谢谢，当心点。那个，我要是跟你跳完这支舞，是不是就跟、嗯、你恩断义款了？先跳好再说。那你不准反悔啊！嗯，等我一下。 妈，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女朋友。伯母您好，我是言洛的女朋友，我叫陆瑶。哎呦，哎呀，真好真好，哎呀，言洛呀。 还是头一回把女朋友带给我看呢啊，是吗？呃、哎，是我比较害羞了。哦，这么说，你们都认识挺长时间了吧？啊，好你个臭小子，你还敢瞒我？你等着我收拾你！ 呃，伯母，言洛呢？他是想给您一个惊喜，当做最好的生日礼物嘛？那是那是，绝对是最好的礼物啊！太惊喜了，真好！来来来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呢，是我儿子的女朋友，叫陆瑶，是不是人跟名字一样美呀？哎，呦，我今天太高兴了！哎，你们大家吃好喝好玩开心！ 妈，我们去吃点东西，快去去去去！啊、嗯，有好多好吃的呢，啊、嗯，快去吧，可爱，去吧去吧去吧！臭<吧>小子，靠<好>！怎么样啊？嗯、上帝觉得我服务可还行？勉强及格。 哇！蛋糕，甜甜的，软软的，是幸福的味道哎、欸，嗯。 要不要来一个？不要，幼稚。这个可好吃了，你尝尝嘛，真的很好吃，你尝尝尝尝尝尝。我说了不要了。